大美微珊瑚户外语音捕鱼，喜欢这个户外语音捕鱼的哈，双击加个关注。咱每天大美微珊瑚户外语音捕鱼，看这几只鱼抓一条大黑鱼，老铁们，双击关注我就能看到我最精彩的户外直播。这条黑鱼有个2-3斤，咱的鱼鹰能抓10斤8斤的黑鱼，2-30斤的鲤鱼，特别精彩，老铁们，双击关注。